老板，我觉得喝酒就醒来之后手机就变这样了，你看这有办法解决吗？哇靠，这也太惨了吧！后盖破基本上就是2种方案，第一种就是单换后玻璃，第二种就是更换整个后壳。那这两个差在哪里啊？单换后玻璃顾名思义就是只有单换后面的这一块玻璃。那各位要知道，其实在 iPhone 14以前，所有的型号它的后玻璃都是用胶水粘在后壳上面的。所以如果今天要单换后玻璃的话，它必须一块一块的去把它卸除，再用一块新的后盖粘上去。这样做会有什么缺点呢？首先它是后天粘上去的东西，它的硬度会没有原本的结构性来的那么完整，所以很容易一摔一敲就破了，一修再修，没完没了。那如果换后壳又是怎么样？它其实就是边框加背盖一体成型的一个后壳，大概就是像这样子。像这样子的后壳，它本身一体性非常好，你摔下去就比较不容易一摔就爆，结构性也比较完整。但是后壳的水也很深哦。市面上常见的后壳有组装后壳以及原后壳。组装后壳它是由一些相近似的材料组合而成，这样的后壳它其实跟单换后玻璃是差不多的，无论是质感还是耐摔度，通通都是不如原本的后壳。原后壳呢，它的工艺跟原厂是一模一样，外观的质感、摸起来的感觉以及摔下去的抗摔性都会跟原厂比较接近一些。那这两个价差在多少？这两个价差平均大概就差了1000到1500之间，其实没有差很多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今天手机后壳不小心摔坏了，你想要可以用得更久，你的边框又同时有一些损伤，想要一并换新的话，那记得就要选后壳这个方案了。你的手机后玻璃有曾经摔爆过吗？为什么摔爆呢？以下留言区大家分享一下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帮你忙。